那我们今天要玩的是《侠客风云传》，然后呢，因为之前我们走的是邪派的路线，那导致我攻略的妹子，还有这一个我攻略的妹子，还有一些正派的剧情都没看到，所以我们今天会玩一下，开始玩正派的剧情，但今天不会破关，因为一来我有点累，二来时间有点晚，当然明天要上班，所以我只会玩一个开头，然后就明天继续这样子。感谢，顺便感谢 CS830401 新的干爹，感谢订阅，感谢订阅。然后呢，我们这一次因为除了让大家看新的剧情之外，顺便也让大家看一下别的武功齁，所以我用了修改器把一些新的心法还有新的武术招式改出来，但是我没有改到非常的变态啊，基本上就是尚可，就是没有到非常变态，因为太变态我觉得也蛮无聊的，所以我们多了三套心法，改了这个东方宝典，那这个东方宝典是每回合会回血，然后加命中率，还有天龙八部功，感觉这个很猛，每回合回血，然后会累积加攻击、反击、闪避跟暴击，然后小无相功是小相也蛮强的，会反击，然后会增加反击力，然后会吸收内力。我们用一下天龙八部功哈，然后呢，我们又有学到新的那个武学书哈，就是剑法有学到叫什么？哦，不是学到六脉神剑吗？说好的六脉神剑哦。啊，他好像修改出来的，好像不会出现在这里耶。修改出来的好像会直接出现在那个，在这里。懂我这样吗？出现在这里。我们修改了降龙十八掌、六脉神剑跟独孤九剑了。所以呢，我换一下武器，有风魔杖，这是杖法、啊。我还有什么装备、啊？我没有很厉害的剑，刚忘记把剑改出来哦。太乙剑，烂烂的。修罗刀，状态恐惧。太虚剑，刚好没有拿到很强的剑，没关系，没关系。那我拿个，就拿那个师兄的剑好了，太乙剑。好啦，太乙剑，装备了太乙剑。那我们就开始剧情吧。啊，顺便跟他哦，我要改成侠义心肠啊！我现在变成了正气凛然的你，出招之际更是顾盼生威，道德越高，攻击加成越多。因为我们要走正派的路线了、啊，所以改成侠义心肠，是吧？那称号改一下好了，不要叫绝命毒师，叫刚是没有改封号，改成洞烛仙姬好了。好啦，那我们开始吧。那因为练功都练满了齁，所以我可以去闲逛了，可以闲逛。我、哦、来了来了，要选剧情了。那这边上次我们选择的是跟二师兄走，这一次我们不能跟二师兄走，也不能全怪二师兄。他觉得他在解释为什么他这么不开心呢？他认为他都被冷落，没有被宠爱。然后有一些别的事件呢、啊，例如那个曹二华也只喜欢大师兄，没有对他就是普普通通。然后他喜欢那个曹二华，对啊。之前大家看过了啦，哈，容得下我吗？他要去投靠师叔了，一辈子别想回来。二师兄，磕磕，好像这。去劝二师兄回来。快去向师父认错。这边也看过。看过我就快一点了齁。好，我们上次选二，这次要选一，我们要走正派路线，劝他回头。二师兄别走，强大的证明并不是靠一个人，是靠一条心啊。心为什么是一条的？心不是一颗吗？金马喜安诺啊，你的心是一条的啊，一条心是说很多颗心，然后在一起，所以叫一条心哦，就是这样。阿吉别走，阿吉去打暴雪一霸，阿吉，当真决定离开我吗？这样的结果真的不能接受，为什么变成这样？点点点。我今天见到师，你们听到师傅的配音啊，师傅之咳嗽，这边都没看，这是新剧情哦。
图文和师弟把药煎好，请您趁热喝了吧。我还重病，之前我们走邪派的时候他也是重病，但是没有看到真实的样子，他现在要生病。所以其实就算大师兄跟我没有走，大师兄跟小师弟没有走，师父还是很难过，所以其实师父还是很疼荆棘的、啊。然后再看荆棘的画像，哦，原来正派是这样子。什么事这么匆匆忙忙？自称虚真，哦，虚真要来了。好，正派是要往上打，我就往邪教打。对啊，只有配咳嗽的音到底是哪招，我也是不懂。小师傅里边请，小声打扰。啊，什么事啊？啊，对，邪派也是这样走。那这个时候正派就是他要打少林寺，所以我们要去帮少林寺，顺序是有点像。贵派二弟子也在天龙教众之列，哇，他要更崩溃了。各种惊叹号，二师兄也沦落了。老夫明白了，尽全力协助方丈。邪教路线太虐心了，越看越难过，尤其是很多都是我们要攻略的妹子，还要杀她。不能，所以我们要去阻止他们。师父便麻烦你照料。天王线是不是听说八月底才要出啊？我等天王线出来，有机会再来玩天王线哈。惊叹号！好了，我们来打一下天龙教徒哦，顺便用一下新的武功，一起解决。当心！好，我这个打完再重开好了，那没办法。我们换一下套路哦，来一个降龙十八掌。没有很强啊，想说。威龙在天！哇，2000也太痛了吧！好猛！范围，自身范围一个。啊，这就是伤害深。哦，宋江什么？这招我们用过，距离三格。哎，杂鱼好像本来就比较弱，但是我觉得攻体那个可以连斩的攻体比较强。感觉打杂鱼用可以连斩的攻体比较好，感觉啦。哦，来喽，左右互搏啊，有点猛。龙战于野，哇，3000多也太痛了吧！3000多也太痛了吧！那我之前学的是什么大便啊？我没有改武器耶，我只有改这，把它改成等级10而已。哎，还有哎，我靠，还有斩，来，直线哦，直线那来怎么打？超级神猛哎，史上最猛。对，我应该也要试试看如来神掌，因为我道德现在很高。我只有把那一招改成10，但我没有改攻击力，我攻击力完全没有改。我原本全掌就是98，就接近100。没有，我觉得是小兵太弱。威龙在天！啊，是因为道德吗？可是。降龙十八掌有受到道德影响吗？没有，六脉神剑是掌法啊，这我知道啊。是指法还是掌法？应该算指法。
煞气野明前来助方丈退敌。好啦，我们换六脉神剑了啊！他都不给我存档，来啦，六脉神剑了啊！直线是不是？哎，二师兄来这里了，二师兄不在，哇，直线也太爽了吧！来了啊，四个，哇，还连击耶，好爽啊！但是两个闪躲是哪招？散骑，而且正派难度好像本来就比较低的。我是看他们讲，自身范围。啊，对，我好像没有改到指法。八师兄要去扛，要去扛伤害啊！夜叉护法，我来助你。他们两个是情敌啊！公孙剑不知道为什么没有配音。美丽的女人通常都是带刺的。我好怀念夜叉、啊。好了，我们先换主角，继续打直线，应该会连击。哇，好好！我指法没改还中枪，还是我指法有改到？我觉得有改到，1500的伤害应该是有改到的吧。我先把这个拉过来。师弟，我一定会保护你。师弟，我一定会保护你们。而且他身为大师兄这么重要的角色，却只有一句配音。师弟，我一定会保护你。代表他真的很想保护师弟，但他嘴巴这样讲，他去保护外人。师弟。我一定会保护你的。作为师弟，我有点想吃醋，你知道吗？虚真也蛮强，虚真 A O E 也是蛮强。啊，我刚忘记改策略，14天数我应该改别的事。算了，没关系，没关系，改太多可能也不好玩。靠，还有啊，哪来的？啊，算算算，多。保护你的各种连击啊！那说好的连击啊，内力不够了，差赛换别的。六脉神剑、独孤九剑啊，内力还是不够。啊，去边旁边休息。不是天天在过年的、啊，大善士，怎么小兵这么多啊？我以为虽然说正派难度不高，但是小兵蛮多的。Hello, hello. 那我的内力回复了没？荡剑士，但是伤害也太低了吧？好吧，我们来试试看荡剑士。荡剑士，荡剑士，1800，哎，是蛮痛的、啊。我还连击。我觉得他还是要配那个残花宝典比较强，打小兵要配残花宝典。啊，但小巫相公可以吸内力。来，待会换个，待会换个。虚真超爱娇喘的，叫他不要这样，他就硬要这样，我也没办法。聊剑士，聊剑士，哇，也太煞气了吧！但是这个反击也太痛了吧！啊死啊死！好，正面对决，还是保持我们正派的一个名门风范。我应该快速把它解决，他才一直有小兵，我应该快速把它解决。姑奶奶也要拿出点真本事，他刚刚我还要再打一次啊！暗号笛声，这荆棘还没有出现。要走理当也得向佛祖谢罪才是，拦得住我就尽管试试，算你们走运。
什么不好？众听旨，众弟子听命。后山，哦，对对对，那个时候邪派就是我们去后山偷东西，所以其实是一个平行的剧情，只是我们上次走了邪派，这次要走正派。后山好像就有荆棘，后山有荆棘跟诗书啊。对对对，就是这个。哎，荆棘，那不是武当的方云华吗？哎，都不给我改，都不给我改功法。哎，不对啊，这两甘达婆不是天王派的人吗？怎样？抚琴吹箫，笑傲红尘。啊，吹箫女王啊，她是中立怪。雄兔脚扑朔，雌兔眼迷离，双兔傍地走。无视破绽了，所以就是无视防御力的意思。一梦难。好。有够煞气的，有够煞气的招式。大师兄也很强啊，大师兄我可没修改啊，啊原本就可以打一千。方云华，哎，我们竟然跟废物一对啊！看一下，正极定身，定身好。负气吹箫。你连方云华你都帮他挡啊，大师兄你真的是哦，有一点不挑呢。哦呦，这个 LE 范围太大了。好，先打个诗书。诗书在另外一个平行世界里，我们是一起的。你讲的有点像告白。突然觉得方玉华有点强，是我错怪他了吗？是我的错觉吗？我觉得独孤九剑没有伤害，没有想象中高，可能是因为我拿的剑不够强。他们优先打师叔，哎，那只好来打你们了。好，就让方玉华去正面对决。球败怎么打不出来？好，先把小婊子打掉。斗剑士，2900，还是蛮痛的啦，我觉得还是蛮痛。聊剑士，还是打超久。很好，全部都被我们解决了。阿吉为何要帮着天佑教我被揍打？我没看到阿吉啊！师兄快点跪哦，我的事不需要你来管，别再执迷不悟了，跟咱们回去吧。你知道师父为了你投靠天佑教我多么伤心？是谁赶我走的？是荆棘。荆棘如果是一个女角，就是很标准的傲娇女角啊。是真的，师父吃不下，睡不着，身子不知道能不能撑下去。老头子病了。咱们一定很快就好起来，我们可以把他拉回来吗？我跟他好感度是100啊，我根本从头到尾没看到荆棘齁，到底是哪里跑出来的？莫要让教主失望。哦是哦，独孤九剑没满是不是？哦，那我们继续用我们的降龙十八掌啊，走。对啊，刚刚根本没看到荆棘齁，莫名其妙跑出来。追，往里走。黄元华不愧是在正派还有反派都是废物人物啊，他在这边应该也是叛徒啊，只是还没有发作。怎么突然把剑撑在这里，假装受伤啊？深感抱歉。
对啊，从虚真后来没有帮我们。这边在讲天王，就是从正面的角度去看天王。进入圣堂的关键，他手上有圣堂之钥。邪派有讲到圣堂之钥，但是邪派好像没有办法进入圣堂，那正派的线才能进入圣堂。哦，吴慧发现他问很多问题哦，更有理由知道实情。点点点，对吧？武当在金庸里面，武当就是从少林分出来的支线，算是叛逃出去的吧。那其实少林的辈分还是比较大。无法查出个明白，所以圣堂之钥都被偷走，半把被偷走。咫尺之遥，所以我们要去帮其他正派的门派解决难题，所以我正派还是要到处跑，对不对？解决各派难题，促成团结，恐怕不是易事。我们不会正派要一直跟着方云华走吧？这个游戏是逼我们跟方云华在一起啊！哦，方云华在正派里面讲话超级正直的，重点应该在我们身上吧？怎么是方一华在讲话、啊？哦，呛起来了，怕我们会寻思这个吗？所以他是带头的，方一华带头。九月初九召开，以距离来看，好，所以我们要去华山派，对不对？一方丈之眼，动身前往华山。我们又回到华山了啊，不一样，完全不一样的身份跟意图啊。我这边要开打，要再打一次，是不是？还是不肯把人交出来吗？他要找谁啊？他们以为天王在这里，是不是？铲平这里，看招。魔教人。武当方云王，比声音大我也会，对啊，很好啊。嗯，作为主角真的是要，方云华虽然说伤害不是太低，但是还是没有我们的三成啊。好，前后夹攻啊，不愧是正派啊，太好了。换个套路啊，降龙十八掌、六脉神剑，然后还有什么独孤九剑。好像是降龙十八掌最强。好啦，我们要来疯狂连斩啊！飞龙在天啊，三千滴，不好意思，正面对决，让我们看到什么叫正派。他竟然没死，好吧，打个妹子啊！哇，会闪躲，黄一华挂我。我以为要夹攻啊，就滑没有，应该是
华山打另外一边，我们打这一边，所以那个天龙教的人只有夜叉出来。通常都是带刺的。如来我没有改到十等，我那时候就改了。可是，六脉，你看六脉是直线的，你看这时候我换，假设我切成六脉的话，这六脉直线蛮强。是打三只，1600，然后再连击，有点猛。内力不够用，我还在连击啊，太强了吧！那根本就我玩就好了。然后连击再连斩，打到没有内力为止，哎，太爽了吧！啊，只是打到没内力。改太强是不好，主要是因为我搭的那个又搭了那个残花宝典，怎么闪躲那么高啊？美丽的女人，通常累计闪避最高到50。有我作弊，师叔来了，没有唯我，没有唯我独尊啊！好，我们把师叔抓过来，师叔你来吧，想你了。拉成直线之后，这样。各种连击，哎呀，内力不够啊！还是我要搭那个吸内力，我要搭北冥神功，是不是？难道要搭北冥神功？反击被闪躲，哇，3000滴，废物死掉了，好吧，一点都不难过，怎么还觉得有点开？哎、欸，他有点强啊！等一下，我突然发现，人家队友有点雷啊！等一下，不是这样的吗？降龙十八掌，好，先读一个，用。怎么会这样子啊？把它放毒，然后我们先把夜叉弄掉哦，不然伤害太高了。好，暴击死掉了，连斩，没有内力。完了！不要这样打，大师兄！不要这样打，大师兄！靠！我刚刚是不是没有存档啊？哦，朝代来了！还好还好。天外飞龙没有用过朝代，直线两格放。只给我一个朝代，结果多来了几只啊？300只啊！我要克内力了，但真的不行。内力恢复50%，内力全满。深深召唤是最强。好啦，九转换问单了。然后，才第几场战斗啊？正派不是很简单吗？完了，大师兄要死了。哎呦 ，Love Note， 你有订阅成功啊？可是怎么没有跳出你的那个订阅资讯啊？感谢订阅，不是 Note， Love not limit， 爱没有限制吗？可是 Love not line， 被围攻了，直线的，连环三击，我来喽，内伤直线，来一个航龙有悔啊！没有用过这一招，好像是有一条龙跑出来了。亢龙有悔，是亢龙有悔，是亢龙，是亢龙。靠，没死。飞龙在天。不过因为左右互搏，所以还是死。来了，正面对决了啊！
百内力。等一下，算了，我先打这只小只的，还会不会死？还没死。抗，还是抗还是喊？令我困惑。正派难度没有很低耶、欸，我觉得。还是我刚刚有什么失误？应该可以赌哦。好了，赌死了。哎呀，内力不足，不行啊！我要去，现在要去靠吸内力了。不要打我！不要打我！我可不想提早当乞丐啊！没有内力，要修啊！万蛇之王就是我模糊罗家儿喜爱的东西，我就一定要毁灭，我就一定要毁灭。好了，掌门也死了，太好了。来了，好快乐的正面对决时间，师叔你好。啊，内力又不够啊，休息，等他来找我。一直改9999，我觉得太强了。我们还是享受一下正派的强度。这些强的武功，不见得还是可以打，不见得可以打很。好，结束。还是我最强啊。魔教人突然撤离，是否追击？我方也有不少人折损，不宜与敌方再战。不知要的是什么？本派交出天王，是天王在华山呢、啊？惊叹号！劫走天王，另有其人。这到底有几个天王啊？杀回！哦，杂鱼脸出来讲话了。何事慌张？啊，二华被魔教，难道大师兄要爆气喽？大师兄要爆气喽！你看他现在这样子，大家变超级赛亚人哦。快去寻找二华，四师傅。大师兄竟然一句话都没有表示，难道晚辈也一同寻找曹姑娘？我以为他是要出柜，说晚辈爱的是师弟。好了，那去找师妹哦、喔，换一下小无相，吸个内力，准备吧。找到了，根本没事嘛。曹姑娘，顾大哥，我们是不是不应该当电灯泡？当我不存在，果然跟我想的一样。可有受伤？没有，怎么这样问？可有看见魔教的人？魔教的人啊，他也不知道，他根本就不在、啊。看你没事，没事就好。师妹，我会保护你的。古大哥，省得大伙担心。点点点，心思，不要现在告白吧。现在告白，想说还要被闪一下。承蒙三位少侠援助，为本派抵御外敌，老夫在此谢过。哎，客气了，太好了。现在注意力比较放在我们两个身上哈，方云华有点被忽略了。哎，没叫到你呢，别讲话。找到师妹有点开心。所以武林大会是要在华山召开的嘛？看他什么反应。哦，所以决定在华山召开武林大会。
但是我们应该还是要去帮其他正派的一些杂事。有赖诸位协助了哦，所以要让正派团结，其实也有点像协，应该我猜应该也是跟龙王线有点像。今天不会打完了，我们要开了。哎，所以我们要联络各派是哪些各派？哇，真的，重跑一次，杭州丐帮、铸剑山庄，再回来找曹长。